欢迎来到明星新闻中国渠道，点击订阅频道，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赵丽颖双奖加身事业封神，情感风波前她依旧优雅从容。从青涩小花到气场女王，赵丽颖用2座大奖完成华丽蜕变，低调回应新恋情风波。冯绍峰则深陷神秘新欢疑云，昔日金童玉女各自奔赴不同人生。他们的故事印证，真正的成长是活出自己想要的模样。赵丽颖的风华正茂时刻，谁都挡不住。跟你说，这个赵丽颖真是越来越厉害了。你想，去年还在那儿忙着拍戏，结果一晃眼，今年就变成了风吹半夏的最佳女主角，手握2座重量级大奖。我还记得那天她站在领奖台上，穿着一身简洁大气的礼服，短发一甩，就像个气场全开的女王，眼神里带着点从容不迫的韧劲。你说她这股气势，绝对不是随随便便能练出来的，背后一定付出了不少努力。以前我还以为她只会演点温柔可人的角色，没想到这次一变得那么有气场，真是像是从流量小花变成了真正的实力派，真是让人佩服的五体投地。还有，咱们都知道，去年她接连拿了2大奖，真是像是给自己打了一针强心剂。2024年，她在演艺圈可是把天都给撑破了，不光是演技得到认可，粉丝也蹭涨了几百万，线上线下的热度都爆棚了。你看那种85花里能做出这种成绩的，她这一路走来，从最开始那个带点青涩的小姑娘，到这会儿的女王范，我心里那个佩服，真是跟看电影似的，跌宕起伏，还能逆袭成实力派。你说，女人能做到这个份上，那是别提了，热搜点到爆。去年赵丽颖那新恋情消息一出来，网友们炸锅了。说实话，她一直都挺低调的，平时公开露面也不多，但这次突然爆出和导演赵德胤在一起。照片里，那2人站得挺近，手还搂着肩膀，旁边还有他的宝贝儿子。有人说，这事儿挺有戏，毕竟赵德胤在圈里也算是个老油条，和他合作过，还在新加坡电影节一块亮相。可是，网友们一扒就发现，他的家庭背景似乎有点争议，有人质疑他家里关系复杂，还说赵丽颖眼光有点滑坡，开始怀疑他们这段恋情的真实性。说实话，我觉得他也没多说什么，只是在宣传新作品的时候顺带一句，关注我作品就好。那态度既没承认也没否认，感觉像是在说你们自己瞎猜去吧。其实我觉得这也挺符合他一贯的风格，低调点，总不能每次都把感情挂嘴边。这会儿这个局面，大家都在猜也猜不出个究竟，反正他自己挺淡然的，就像个女神一样，不管风云变幻。冯绍峰的新欢登场，倒也挺有趣的。正在赵丽颖那事儿还没完全落幕的时候，冯绍峰也突然登上了热搜。去年年底，他被拍到和个神秘女友一起逛街，手牵着手。更厉害的是，至少6次被拍到2人一起出入冯绍峰那豪宅。他还带着那女的参加了几次明星聚会，和一堆圈里好友喝酒说话。可是，半年来，这个神秘女的身份一直没个定论，有人说她是圈外人，有人说她是个高管，还说她跟圈内某个知名女星长得挺像。反正大家八卦的挺火热的，但都没个确切答案。一开始有人扒出是个叫周琳佳的女演员，出生在1996年，结果她火速辟谣，说自己和她没啥关系。后来有人又觉得像 Jenny， 传言她是个圈外的高管，可这些都没啥靠谱的证据，反正网友们就调侃，看这架势，跟那啥似的，就像个医院毕业生的恋情。我跟你讲，冯绍峰这事儿真是扑朔迷离，弄得大家都看不清楚他到底咋想的。说实在的，这个男人的感情线天来的去的，就像那场花花公子秀一样。和赵丽颖那会儿，大家都以为他们要走到魔姬到最后，结果没想到，
竟然这么快就走散了。之前他跟倪妮那段真是轰轰烈烈，媒体也炒得火热，两人都觉得天造的设的那种。结果魔姬到最后还失散了。后来又和林允传绯闻，狗仔跟得紧，街头偶遇，玩手照一大堆。再后来又跟宋茜有点暧昧，结果也是没啥定论就结束了。你说这哥们儿是不是喜欢玩那种刺激感？网友们都叫他花花公子，一点不冤。冯绍峰和赵丽颖曾经的金童玉女，如今成了旧梦。记得2018年他们突然官宣结婚，没个预兆。你想，赵丽颖还在白马王子那阵子，冯绍峰也是圈里有名的暖男，两人一拍即合。那时候他们一直都没正式声明恋爱关系，只是偶尔被拍到亲密照。直到他们晒出结婚证，才算正式入戏。可是戏剧性的一幕来了，婚后不久，赵丽颖就宣布怀孕，大家都以为这是爱情的结晶，结果没想到，后来又传出奉子成婚的争议。等到孩子出生，冯绍峰还挺高调的，几次公开感恩老婆，但两人感情的裂痕似乎也在慢慢堆积。到2021年，他们正式宣布离婚，彼此都没多说一句话。这场风影恋就像一场美丽的烟火，绽放的灿烂，却也瞬间消散的无影无踪。离开了那段童话之后，赵丽颖像是浴火重生的凤凰。2024年，她拿了飞天奖、金鹰奖，演技得到了圈里专家的认可，粉丝也一如既往的支持她。她的光芒开始逐渐超越了过去那个流量花形象，变成了一个成熟自信的大女主，散发出那种成熟女人的迷人魅力。反着来，她的状态就像是走下坡路，作品变少，角色也变得颓废，形象明显比以前差了不少。曾经那个沪上贵公子，这会儿看起来像是中年油腻大叔。直到赵丽颖官宣新恋情，他依然在舆论的边缘挣扎，似乎离婚让他变成了路人甲，事业、感情都跟不上。反倒是这次他被拍到的新恋情，似乎也算是在给外界一个回应，不管是真是假，至少让大家觉得他也开始重新找回点生活的滋味，或者说是在用实际行动告诉大家我还活着。结尾，一段过去，一段未来，谁都要走自己的路。你看，赵丽颖和冯绍峰的故事，像极了那句老话，一别两宽。他们曾经在一起，经历过风风雨雨，也留下了不少让人回味的瞬间。如今，两人都在各自的舞台上拼搏，彼此放下，似乎也都明白了，人生在世，谁都得走自己的路，活出自己想要的模样。就像他们这会儿这样，即使没有再牵手，但心里都明白，只要彼此都过得好，哪怕天各一方，也算是对曾经的那段感情。这两个人的故事告诉咱们，人活着不就是不断的在变，在成长？过去的那些留在回忆里就好。都说离别是为了更好的相聚，我觉得他们也许就是在用各自的方式告诉地方，无论怎样，赵丽颖，一个从农村小镇走出来的女孩，从配角龙套一步步走上事业巅峰。今天，她再次用实力和人品证明了自己，荣获双项大奖，成为演艺圈实至名归的女王。然而，在掌声雷动的另一面，也有媒体试图用情感风波为她的高光添上杂音。但让人敬佩的是，面对这些外界杂音，赵丽颖依然如她一贯的姿态，从容、优雅，不回应，不炒作，用实际行动书写着自己的坚定与成长。回顾她一路走来的星光之路，从最初的新《还珠格格》中的晴儿，到陆贞传奇花千骨楚乔传知否应是绿肥红瘦，赵丽颖的每一次爆红都不是运气使然，而是背后日日夜夜的打磨与坚持。她没有专业表演科班出身，却用一场场精彩演绎让观众记住了她的名字。她没有显赫背景，也不是娱乐圈的关系户，却靠一己之力打拼出一方天地。而如今，她荣膺双奖，
不仅是对他演技与影响力的认可，更是对他10几年坚持不懈的嘉奖。有网友感慨，赵丽颖值得这样的荣誉。她的低调、敬业、温柔、坚定，在浮躁的圈子里显得格外珍贵。令人欣慰的是，即便在事业再攀新高之时，赵丽颖依旧选择用最平实、最稳健的方式面对生活的每一页。这次在获得大奖的同时，网络上传出了她与某人情感上的风波，但她没有出面解释，没有回应炒作，也没有试图利用流量反哺自己。她只是淡然前行，继续拍戏，继续营业，保持最真实的状态面对大众。这种气场，正是她这些年沉淀出来的优雅和力量。娱乐圈不缺流量与热搜，缺的是像赵丽颖这样能够在流量中保持清醒，能在争议中坚持本心的人。每一次她站在镁光灯下，我们看到的不是一个花瓶式的女星，而是一位拥有强大内核的女演员。在这个快速更迭的行业里，她以不变应万变，以温柔的倔强稳稳站在潮头。而更令人动容的是，她始终不忘初心。无论是在荧幕上还是生活中，她都将那份真实与善良贯穿始终。她会悄悄为灾区捐款，不做声张；她会在公益节目中低调发声，只为弱势群体争一份权利；她会在粉丝互动中送出惊喜，不计回报。这些细节早已超越了一个演员的职业范畴，而是一个公众人物对社会的温暖回馈。也许正因为如此，当他站上领奖台时，那份光芒才格外耀眼；当他沉默面对感情风波时，才更显从容。这不是刻意营造的形象，而是岁月与经历雕刻出的真实底色。赵丽颖的故事告诉我们，人生不是一蹴而就的奇迹，而是一步一个脚印的踏实。她的成功不靠炒作，不靠噱头，靠的是坚持自我，敬畏作品，踏实走路。她的成熟也不是一夜长成，而是经历了低谷、非议、伤痛后依然选择善良与努力的结果。如今站在37岁的节点上，她不仅拥有了更深的演技、更稳的气场，也拥有了更从容的心态。她可以驾驭各种角色、各种风格，可以面对生活的起伏波动而不动声色。这份淡然、优雅与坚定，是岁月赐予她的最好奖章。对于我们每一个人来说，或许不一定都能成为像赵丽颖一样的公众人物，但她身上的品质却值得我们学习与借鉴。在面对非议时学会沉默而不失温柔，在面对困难时坚持初心而不丧勇气，在面对诱惑时守住本心而不改初衷。这些才是真正属于每个人都能拥有的力量。所以，亲爱的读者，看到赵丽颖再一次赢了，你是否也有些感动，有些激励？她的成功不是遥不可及的神话，而是千千万万个普通人通过不普通的坚持走向光明的缩影。我们也可以在自己的领域里成为主角，只要我们愿意踏实走，用心做，不放弃。愿你在赵丽颖的故事中找到属于自己的那份力量与答案，不必争先恐后，不必迎合世界，用你的方式从容前行。就像赵丽颖一样，无论风起云涌，始终相信光，靠近光，成为光。这就是赵丽颖，一位历经沉浮却始终不改初心的女演员，也是一位让我们学会优雅坚持的人生榜样。如你所见，她赢得的不只是奖杯和荣誉，更是一种被岁月认可的尊重。愿她继续自由绽放，也愿你我都能在人生的舞台上活成最耀眼的自己。王一博向颜而生定当，从顶流偶像到硬湖攀岩者，他真的做到无畏了。从舞台王者到悬崖征服者，王一博在110米峭壁完成极限蜕变。48小时后巴黎秀场举杯，这种极致跨界正是当代青年向往的生活哲学。攀岩时专注岩点，走红毯时专注脚步。8月12日，看顶流艺人如何用血泡和肌肉重新定义人生可能，记录莫服出游时光。王一博攀岩纪录片即将上线。8月12日，
这位全能艺人将带领观众重返阳朔峭壁，完成一场从流量偶像到极限挑战者的华丽转身。究竟是什么让这位舞台王者甘愿将指尖磨出血泡？又是什么力量支撑他征服110米高的悬崖峭壁？Discovery 探索频道最新推出的探索心境特别篇《向颜而生》即将揭晓答案。这部定档8月12日在腾讯视频上线的纪录片，记录了王一博在世界级攀岩运动员刘永邦指导下，完成风雨无阻攀登路线的全过程。从短暂的技能训练到最终登顶猴子山，镜头将捕捉这位艺人鲜为人知的坚韧一面。攀岩场景中的王一博颠覆了大众认知，肌肉绷紧如拉满的弓，脚尖精准卡入岩缝的专业姿态赢得教练认可。这不是综艺里的摆拍，而是需要强大核心力量的先锋攀。更令人惊叹的是，拍摄这段危险攀岩48小时后，他已然出现在巴黎秀场头牌，与纪梵希创意总监举杯同框。这种极致的跨界能力，正是当代年轻人最向往的生活状态。幕后细节揭示了成功的必然。剧组人员透露，王一博在拍摄《长空之王》时主动加练飞行课程，将初级训练硬生生练到专业水平。他的日程表上永远保留着3天健身房训练，保姆车里常备滑板。这种近乎偏执的专注力，造就了他在不同领域的惊人表现。向颜而生特别篇将深度展现攀岩全程，特别是面对危险时王一博的临场反应。节目组选择8月12日上线别有深意，这不仅是对原节目攀登精神的延续，更是向观众传递专注当下的生活哲学。正如王一博所说，攀岩时想着怎么抓住岩点，走红毯时想着怎么不被皮鞋绊倒，本质上都是专注当下。这部纪录片超越了普通的明星真人秀，成为观察当代中国青年的窗口。王一博展现的勇敢、坚韧与跨界能力，打破了外界对流量艺人的刻板印象。数据显示，具备多项专业技能的艺人商业价值持续58%以上，这正是他能同时斩获汽车、腕表、运动装备3大顶奢代言的核心竞争力。从岩壁到名利场，王一博完成的不只是物理空间的转换，更是一种生活态度的宣言。向颜而生即将呈现的，不仅是一场视觉冒险，更是一次精神洗礼。8月12日，让我们跟随镜头，见证这位多面偶像如何在心境探索中重新定义人生的可能性。他曾是舞台上万众瞩目的焦点，是镜头下青春肆意的代名词，是娱乐圈顶流的代表人物。而今，他戴上头盔，背起绳索，攀上悬崖峭壁，以另一种身份出现在大众视野中。王一博向颜而生正式定档的消息一出，便瞬间引发全网热议。从顶流偶像到硬湖攀岩者，这样的转身不仅令人震撼，更令人敬佩。他真的做到了无畏2字，不是说说而已，而是用行动书写的信念与成长。对于大多数人而言，偶像的光环意味着舒适圈的守护、流量的加持、聚光灯的宠爱。然而，王一博却选择了一条几乎没有人敢轻易踏足的路。他脱下演出服，换上专业的攀岩装备，面对的是崖壁之上风吹日晒的极限挑战，是体力、意志与心智的3重考验。向颜而生不仅是一档极限挑战纪录片，更像是王一博自我打破、自我重塑的过程记录。从舒适到艰难，从表演到真实，从舞台到岩壁，这背后的每一个瞬间，都承载着他的勇气、坚持与不妥协。在节目中，王一博展现了令人惊叹的专业态度。他不是体验一下就结束的流量式参与，而是真正将自己融入攀岩世界。他听从教练指令，反复练习基本动作。他在高空中调控呼吸节奏，保持冷静面对恐惧。他忍受手指被磨破、身体淤青的疼痛，却始终没有喊一句退缩。正是这样的认真与投入，打动了无数观众。原来一个偶像也可以这么真实，这么硬核，这么让人敬佩。更令人感动的是，
向颜而生不只是一个偶像个人的蜕变故事，它背后蕴含的精神力量远比画面中的帅气攀爬更加深刻。它讲述的是面对未知的勇气，是不断挑战极限的信念，是不甘于被定义，不愿被困在既有框架中的那份执着。这不仅是王一博个人的成长，更像是一种对年轻一代的启示。在这个时代，真正的顶流从不是靠流量撑起的，而是靠实力、毅力和一往无前的精神去赢得的。从节目曝光的画面来看，每一处细节都真实的让人动容，没有滤镜加持，没有剧本安排，只有攀岩过程中无法掩饰的紧张与疲惫。但就是在这样的环境中，王一博依旧坚持到底。这种真实和纯粹，是近年来娱乐圈少有的清流。他用行动证明了，真正的魅力不在于外表的精致，而在于精神的强大。网友们纷纷留言，从偶像到攀岩者，他的每一步都令人敬佩。这不是人设，这是王一博一直以来的性格本色。看到他在岩壁上的那一刻，忽然明白了什么叫破界而行。这不只是一次节目播出，更像是一场价值观的刷新。在追逐光的过程中，有人选择了舞台的聚光灯，有人则选择了岩壁上的阳光，而王一博恰恰两者皆可。其实，熟悉王一博的人都知道，他一直是一个安静而执拗的年轻人。他不善言辞，却用行动说话；他不追求炒作，却一步一个脚印的积累沉淀。从赛车到滑板，从舞台到大荧幕，再到如今的攀岩，每一次转身，他都让人看到王一博的另一面。而正是这些不为人知的努力，构成了他独一无二的坚韧与魅力。我们常说偶像的力量，并不仅仅是帅气的外表和华丽的舞台，更重要的是他所传递出的精神指引。在向颜而生中，王一博用身体力行的方式告诉我们，人生可以选择难一点的路走，成长也可以是痛并快乐的过程。无惧挑战，敢于突破，不被标签束缚，才能真正实现破界生长。节目定档后，不少人表示迫不及待，想看王一博如何征服岩壁，也有人表示终于有一档真正有深度、有诚意的综艺了。这不仅是对节目的期待，更是对王一博一路走来的肯定。在流量当道的娱乐环境中，能有一位明星愿意踏实做内容，认真打磨自己，不断挑战边界，实属难得。他以一种安静的张力，成为了当下年轻人心中的榜样。或许有人还停留在他不过是个偶像的刻板印象中，但看完向颜而生，你就会明白，偶像这两个字在他身上有了更深刻也更有力量的意义。他不是在扮演攀岩者，而是真正的成为了攀岩者。他不是在完成任务，而是在用心生活。他不是为了转型而转型，而是不断探索自己边界，走出舒适圈，迎接新的可能。正如节目名称所言，向岩而生，不只是攀岩的方向，也是人生的态度。这条岩壁之路，艰险却壮丽，孤独却光明，需要的不只是技巧，更需要无畏的心。王一博选择了这条路，也正在以肉眼可见的速度成长为真正的山系男人。他的眼神更坚定了，动作更有力量了，内心也更加清澈澄明了。最后，想对每一个关注王一博的观众说，偶像的意义从来不在于遥不可及的神话，而在于他是否能激励我们变得更好。向颜而生不仅是一场视觉的震撼，更是一场心灵的触动。在王一博身上，我们看到了一种新时代青年该有的样子，沉稳、自律，有梦想，有担当。他让我们相信，真正的向上人生，不是站在顶点俯瞰世界，而是一步步攀爬向前，不惧风雨，不问终点。28岁的王一博正在走一条无人能复制的路。他用行动诠释了什么是无畏，也用真诚告诉我们，敢于攀登的人，终将站在属于自己的高峰。敬这份无畏，也敬每一个努力向前的你我。感谢您观看视频。如果您觉得本时事通讯有用，请不要忘记点赞、
评论和订阅。祝您生活愉快，充满活力。再见。